Steam 搬砖需要的准备工具有哪些？ Steam 搬砖呢，对于新手来说是非常友好的，只需要用打折礼品卡在 Steam 平台上面购买相关的饰品，再挂到国内 buff 平台上面转卖即可。它的优点也是非常多的啊，比如说一台电脑就可以操作，不需要占用特别的时间，可以当做兼职。其次呢，就是它的技术要求比较低，门槛比较低，非常适合新手。而且只要你选好品，然后就是不要贪图便宜买黑卡的话，那几乎就是没什么风险。所以有新手小白问我的话，我一般都是会推荐他们去做这个 Steam 搬砖，像 N 网或者说海淘、亚马逊，他们都是有一定进入门槛的。就是 Steam 搬砖相对于这些而言，它其实是更适合新手的。那么本期呢，就给大家科普一下，就是如果一个新手要打算做 Steam 搬砖的话，它需要哪些准备工具？首先在硬件上面，你需要一台电脑以及一台手机。这里的电脑和手机都是能够正常上网就行啊，他们对设备没有太大的要求。其次呢，在软件方面，因为 Steam 搬砖你需要就是登录一个美服的 Steam， 所以你需要一个科学上网的工具。其次呢，就是一个选品工具以及一个利润计算器，帮助你挑选就是有利可图的视频。然后最后呢，你就用一个自动发货的软件一键发货就行，整个流程也是相对比较轻松的。在账号方面呢，首先你需要一个就是购买饰品的账号嘛，就是一个美区的 Steam 游戏账号。其次呢，出货账号的话就是 CSGO 在中国区的 buff 账号。这也要注意，之前有粉丝有问说，就是一个人他可以注册多少 buff 账号？一般 Steam 账号其实没啥要求 ，buff 账号的话是一个身份证能绑定2个。其次你要解决的一个问题就是你礼品卡的来源，你从哪里搞到打折礼品卡？你是最保守的方法就是你去某宝上面找代充。但如果说你有别的门路，你有自己的线下资源，或者说你自己有懂收卡的话，就是另外一回事了。就是你自己要想办法搞一个礼品卡可靠的来源，不要贪图便宜去买那些漏不正的卡就行。最后呢，就是一个选品名单，就是每天帮助你当做选品的一个参考。以上呢就是传统 Steam 搬砖的一个准备工具。那么对国际 Steam 搬砖而言，你需要准备什么呢？对于硬件也是一样的，就是一台电脑一台手机就行。对于软件的话，就是你除了要准备一个科学上的工具利润计算器之外，你还需要一个国际支付工具。因为国际搬砖你是挂到国外的视频交易网站上面去交易嘛，所以说你的结算货币肯定是美元。那你如何把美元换算成就是转到国内呢？就是需要一个正规的国际支付工具，这个一定要找一个官方正规的，这个我们教学都会提供。其次呢，在账号方面，这个跟传统 Steam 搬砖没有任何区别。进货账号呢就是美区 Steam 账号，出货账号呢就是国际饰品搬砖交易平台的一个账号。最后呢就是一个礼品卡的来源，打着礼品卡来源以及选品名单，也是跟传统 Steam 搬砖没区别啊。以上就是你想做 Steam 搬砖或者说国际 Steam 搬砖的一个准备工具。好的，那么本期就给大家科普到这里，大家如果感兴趣想了解更多的话，也可以一键3连私信领取一个全套的课程。好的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